说什么无奈，说什么天安排，命运应该自己来主宰。说什么活该，说什么没未来，一切都靠自己才精彩。看看我会不会玩，这样吗？这样吗？哎，要不然，这样。哎，哎，挺好玩的，你看着它在里面滚了一个球一样。哎，哎，这样吗？不对，这样。1、2、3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要动作慢一点，动作慢一点，别漏出去了。这样可出来了。我说啊，你那个多啊？啊。等一下，我要把那个锅拿出来，然后我们不要炒那么多菜，阿姨，我们尽量是烫火锅那样吃啊。天气冷嘛，是吧？我等一下把那个锅拿出来，我们烫火锅那样。这个鸡翅呢，我就拿来烤。啊，哎，哦，我们怎么？我在拍。不聊完了吧？啊？不聊一会儿。对吧？嗯。不用，我要用那个酱油啊什么的。酱油。那个多了还在那个头。对。哎呀，看看我买了这么多的调料。做菜的，酱油、味极鲜，腌鸡翅。等一下，我用烤箱，我把我的烤箱都给托运过来了。咦。藤椒油，哇，做什么都用这个藤椒油，那个做火锅啊什么的，滴上一滴啊。做这个做火锅做菜，都放一点藤椒油，这个味道特别好。我还准备让山里的叔叔阿姨他们种这个藤椒呢，回头我还给他们买这个苗啊。等明年了吧，现在来不及。明年，现在有好多事情，别的事情要做。腌这个鸡翅的时候，倒一点点，腌出来那个鸡翅的味道非常的好。再加一点点陈醋，对身体好，吃醋不容易得高血压。然后再加一点豆瓣酱，勺子。那个是正事啊，是吧？我要啊，他们来租这里的房子，我就是按照那个费用收嘛。住当天的跟那个长期住的肯定要收人家少一点，是吧？不要收太多。你看看阿姨在洗什么？腊肉。看没？你们看一下，这是什么？腊肉。山里面没有什么，这些都是好东西来的。我这是
手啊，自从摔跤以后啊，一直没好。你看，你那么不小心摔到的？从凳子上摔下来，我搞那个装修嘛，从那个凳子上摔下来了，然后哎，反正摔得挺惨的那一次。这个白藤呢？新鲜的菠萝菜。新鲜的菠萝菜哦，我们想吃的来啊！1、2、3，来玩这个，你们玩过没有？哎，你们玩过没有？这样育苗最原始的育苗方法，捏泥巴坨坨。我不知道他们是这样育苗的，以为是弄个窝就放进去了。这回知道了，我下次我要给他们。啊！不要跟别人说话。我以为是在地里自己种。我以为是在地里面挖个窿，然后就是跟四川老家，就是老家那里那样嘛，弄个洞，就进去了。这样这个也好，这个不就是它集中管理嘛。它比较好管。然后到时候捡起来就拿去放田里面，它也不用移苗的那么伤神嘛。也没有说缓苗的那个过程嘛。但是那种育苗不多好啊。早知道你们是这样育，我就不让你们这样育了，我直接买那个盘给你们，搞那么累。不过反正不锻炼一下你也不行，太难了。搓这个土才能出呀。你等一下还要把它倒一层土在上面，是不是？当然嘛。嗨，你太麻烦了。太麻烦了。明年我包了这个育苗。你那个。明年我包了。你那个没有我们那个好。你拉倒吧。一样的。这个不是好的问题，是你们的土办法而已。土办法。你那个稀泥巴，你撒了尿在里面吗？肯定撒了尿，就闻一下。这个土的话，你要这样搞啊？这我还以为还要怎么捶一捶，怎么才能弄起来？就是要捏的嘛，还捶个屁啊！捶。这样捏的。绕粑粑。那一天可以，一个人可以2斤种子。2斤种子，我一天可以弄10斤，你信不信？行吧。我信你那个吧。我不玩你这个，我一样的把苗育出来10斤。那以前搞那个就是把土，就是他们以前没有这个东西，他们用的这种办法。把那个种子都粘到上面，用棉块发。就是棉块一花往里面一放嘛。我们以前就是搞的。那个没这个。我就告诉你，育苗盆比你这个效果好，那个机制。我知道。你要懂得科学种田。这个真的是麻烦。要把现代化的东西用起来，知道不？要不然的话，如果你这个方法好的话，那么多科学家研究不会说去搞那些机制了，对吧？以前你要是用那个机器，用机器，你要打那个煤砖，那个也搞过的。
怎么没搞过？哎呀，不是，我说那个机制的图，人家培养图确实好。杨叔，你不得不信，他那个输送度啊，可算了，不要，你这个没关系，没关系哦，我怕给那个是你没关系它长起来，它在下面长起来，说不定。等一下盖成土在沙发尿。哈哈，我的师傅今天那个他弄完了是吧？也弄到那里吧。哎呀，早知道你们是这样搞，我早就把那个土给你们买回来了。哎，这是你们看一下嘛，每天问他说好不好吃，他今天必须说好吃。为啥呢？我就是炒这个时间派，你看嘛，这吃光了，剩个鱼头了，就剩这个鱼头了，敢说不好吃，再说不好吃，下次不是你今天晚上说不好吃对吧？你说吃那么多了，我就不好讲了。你看吧，是吧？这些人天天做好吃给他们吃，他还来个这也不好吃那也不好吃，那个嘴刁得很，小个屁哟！说嘛，我不讲了，讲啊！我不讲了。这个拿起手机就是让你闭嘴的。哎，长得够的，长不小的，是不是的？因为你师傅长不小的。我讲的话最好听。我现在就是让你闭嘴的。啊，你下一次叫我吃，呀，我都长今天给你讲一次。大宝宝。没见过啊，没见过。那过来这里那个也没得出事的那一。杨老头看过来。看。出的空调服装，最时尚的。是在空调。哎，这是时尚。听远方有你，东山跋涉千里，追逐远玩笑还是要干净的东西。还带着这个你缝子里面啊，真的难以忘记关于你的消息，陪你走过南北东西，相随永远。哎，就是这个墙子没买好哦。可不可以是吧，姐姐？爱你？我从来不曾歇息，啊？像风走是啊过万里，这是考验我们的，你知道吗？是吧？在外面我早拿去换了。不是，这算不算相拥？我走过你走过的路，这算不算外面不贴这个。我还是那么现在是要先把它弄出来，能做你的对，因为那个听不这样做，听我是刷颜色就好了。因为它这个听这里啊，哎呀，我的天，太脏了。不用买刷子啊，就刷油漆这个洗干净就可以了。就用这个刷子。那个不行，你刷酱子用那肯定不行的，肯定是要用这种刷子刷浆糊，一定要用这种刷子的。你就刷的再快，你也要一张一张的贴啊，一样的嘛。就是考验我们有没有解决问题的能力哈。哎呀，要给我们出点小难题，自己给自己找难题做。可不可以爱你？我从来不曾歇息。太累了就歇会儿哈，姐姐，别把自己搞太累。我们是来玩的，不是来劳动的。太高的地方就别跑。然后我们是来开心来玩的，对吧？走过你走过的路，这算不算相逢？我表姐跟你一样大，都是属羊的。我跟我表姐感情也很好。
等我弄好了，我表姐他们肯定会来的。表姐夫他们现在已经属于那种了，赚到钱了，养老了，他们经常自驾游。不过有一些个，就像那个快乐农夫啊，哎，他改造房子的时候你没看到哦，他两口子的爱好主要是又不一样，有共同兴趣，那是他们的生活了。但是我呢，我2个人去自驾游也是，对，每个人有自己的生活方式嘛。那你就是我跟谁生活，我都喜欢搞这个，我喜欢玩这些，你知道吧？我觉得这里面找到乐趣，但是呢，太大的我也做不了。看白云，才看清了我自己。看山川，才看见了美丽。紧追要出了你的生命，雄鹰唱着说你想念我。我是苏小样，我的故事很长，请不要着急，我在这里等你们。